中国美术家协会、北京文创国际集团和美国中华文化基金会联手举办。参加展览的15位画家是中国美协在国内遴选的。画展把水墨、中国、世界这三个元素结合在一起。 不仅让水墨精神成为世界当代艺术中的一个重要符号，也帮助世界了解中国。